这是一个拥有特异功能的人，他只需要用手指轻轻摩擦勺子，就能让一把金属勺从中间断开。施展这个魔法的人名叫尤里·盖勒，除了用意念弯曲金属，他还要用念力影响电子器材，甚至还能透视。他也因为这些能力被美国 CIA 的星门计划选中。星门计划是上世纪70年代由美国国防情报局牵头的寻找异能人士进行谍报活动的项目。这个计划里还找到了很多异人，除了能念力弯曲金属的，还有能摇视的，能穿墙的，能隔空取物的等等。所以这世上真的有特异功能吗？假如你能自己选择一项特异功能，你会选什么呢？是瞬移、摇视，还是预测未来呢？那今天这期节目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世上真实存在的异能和异人。前台湾大学校长李思岑就认为，我们古人所说的气并不单单指呼吸，而是包含了人的灵气和精神。李思岑教授坚持研究了几十年的气，最终得出了一个结论，人是有很多潜力有待开发的，掌握了气的运用就能掌握异能，成为异人。1996年，李思岑仿照北大生物系教授陈守亮在1979年所做的实验，让学生练习闭眼通过手指来认字。他招募了许多6到13岁志愿参加实验的小学生，对他们进行手指识字的培训。简单来说，就是不用眼睛看，而是用手指去感受纸上写的是什么。李思岑教授先让这些孩子练习打坐和冥想，之后把各种颜色的数字放在处理胶卷的黑色暗袋里，让小朋友把手伸进去感受纸上写的是什么。经过多次研究，李思岑发现，在实验过程中，许多小朋友脑海里真的会出现许多数字。他们告诉一旁的记录人员，我看到的是绿色的72，红色的24，白色的38。哦，这个绿色的72又出现了好几次，袋子里应该就是绿色的72。经过统计，最后能正确说出颜色和数字的小朋友数量达到了10%到20%。但也有些孩子只能看到单个数字，比如58，他就会反复看到5和8这两个数字，但并不能确定是58还是85。还有一些孩子甚至能看到单个数字的一部分，他们自己在拼凑出一个完整的数字。经过4到5天的训练，最终能稳定用手指识别数字的小朋友能达到参与训练总数的30%以上。所以小学年龄的孩子经过训练后出现手指识字的异能可以说是非常普遍的，但一旦超过了14岁，能训练出能力的比例就会暴跌到不足1%。因此14岁是这种异能的分水岭。在实验中，李思岑还发现了一个神奇的现象，有超过半数的学生反映，他们在进行手指识字的时候偶尔还能听见声音，有时候那是一段音乐，有时候干脆就是一个人在说话，对方会给自己一些正确的提示，还有时候会说出不久之后会发生的事情。李思岑教授认为，如果这不完全是学生的幻觉的话，那就很可能和高我意识有关。后来李思岑又对异能水平最高的一位女生进行了一系列检测，发现她在识别到正确文字或数字的时候，生理状态会发生很大的改变。在用右手识字的时候，她的手指出现了明显的电波高峰，能达到0.03伏，而她的大脑中动脉血流速度大幅下降，降幅超过了20%。而在用左手识字的时候，手指电压能达到0.05伏，大脑中动脉血流速度会上升20%。这就意味着我们所谓的异能其实也是一种人体的生理变化，会反映到全身各个器官，只是我们还不了解它的成因和机制。不过我们古人一直在强调的气，或许真的能连接某些不为人知的力量。冷战期间，苏联搜罗全国各种奇人异事，打造了一支由异人组成的10003部队，准备在特种作战层面再进一步。而同一时间的美国也开展了一项组织超能力部队的计划，称作星门计划，其中拥有摇视能力的英格斯旺是最著名的一个。1973年， CIA 请斯旺描述一下木星的样子，当时还没有探测器能到达木星附近，也就是说当时的世界上没有人知道木星长什么样子。而斯旺闭上眼睛花了3分钟就找到了木星的位置，然后他一开口就震惊了所有人，他说木星有一个围绕着它的光环。同年的11月，美国的先驱者10号首次从木星传回了照片， CIA 这才惊讶地发现木星原来真的有一个环，斯旺这个人好像确实有点东西。到了1975年，斯旺奉命遥视月球，他在月球背面的一个坐标上看到了巨大的玻璃顶建筑，随着视角深入，斯旺吓出一身冷汗，他哆嗦着问工作人员，月球上难道已经有人居住了吗？可惜月球离我们虽然近，但直到今天地球上能到达月背的国家也屈指可数。当年斯旺遥视的月背坐标上到底有什么，可能还需要嫦娥和玉兔给我们答案了。
俄罗斯有一档播了20多年的超人气综艺叫《通灵之战》，节目组邀请各个国家的灵媒来这里大展身手，是骡子是马全都拉出来溜溜。在这个节目里，有的神棍连海选都过不了，有的人几期下来也把自己坑蒙的小伎俩暴露无遗。但是有一个叫朱莉王的拉脱维亚灵媒却圈粉无数。朱莉王是《通灵之战》第15集的冠军，他自称是一个不分性别的混沌灵魂，记得自己150多个前世。他来这里参加比赛是他的混沌灵魂给他的任务，否则就会发生灾难。在多期节目挑战中，朱莉王总能第一时间说出求助者的情况，还多次帮助他们解决了问题，甚至和死去的亲人沟通。现在的朱莉王已经变成了男性。有人说他曾经承认过《通灵之战》全是剧本，但也有人对他的通灵能力深信不疑，而且更多的人相信另一个世界或许的确是存在的，而且感受到另一个世界的神人虽然很少，但一定也存在。在普通人看来，一个生病的人，尤其在生病前期，可能压根就没什么病色，但在有些人眼里，一个人生病真的是能肉眼看到的。美国有一位天赋异禀的女性，每当她的女儿发烧的时候，她总能看见女儿的脸上呈现出一种非常明显的红色，可她向别人提起总是得不到认可。没有人知道这其实是一种叫四色视觉的异能。我们普通人眼睛的视锥细胞决定了看到的是红绿蓝三原色它们相互组成的色彩，约有100万种，但这些异能者却天生拥有四色视觉，比我们多一个色彩基础，因此他们可以看到大约1亿种颜色。在四色视觉眼中，世界比我们看到的要五彩斑斓的多，彩虹是有10种颜色的，水也是有颜色的，而雪花更是色彩缤纷。我们古代的名医扁鹊就以望诊而著称，号称可以识人五脏之色，所以有人认为扁鹊可能就是一个四色视觉者，他的眼里的世界和普通人是不一样的。不过四色视觉可能真的可以看见疾病，但扁鹊必然不是四色视觉，因为四色视觉是由两个 X 染色体内的某个部分同时发生了变异，男生只有一个 X 染色体，一旦发生变异那就会变成色盲，所以这种超能力是专属女性的。据最新的科学研究，全世界大约有2%到3%的女性可能具有四色视觉，她们可能会看见身体有不同病症的人们外观上会显示出不同的且常人看不见的颜色。也许经过一段时间的经验总结，他们可以通过看人的颜色来判断对方的疾病。说到这里，我们可以反过来想，如果我们的科学研究没有这么先进，没有搞清楚这些人能看见疾病的颜色是因为他们比常人多一种视锥细胞，那这些人在我们看来是什么？那就是超人，是超能力者，是拥有断病眼的特异功能啊。那么这样看来，其他的那些我们看起来离谱至极的特异功能，遥视、念力、手指识字、心灵感应，会不会也是一种基因变异造成的身体功能进化呢？或许在若干年后，我们对人体、对大脑、对世界的研究已然透彻，就会突然发现，哦，原来遥视是某种粒子实现量子纠缠之后，身体把它发出去监控时空，然后实时收到的反馈。原来手指能识字，是因为人的皮肤也拥有微弱的视觉，经过某些训练，这种视觉就能在需要的时候开启。原来所谓的心灵感应，不过是人在紧急情况下，大脑瞬间开挂，疯狂收集环境信息，然后在我们无意识的情况完成分析，替我们做出最佳的判断。当然，这些都是我根据目前还很浅薄的认知推测的。但如果在这之前，对未知的排斥就让我们拒绝了一切可能性，那学者症候群、超忆症，包括因为自闭症而拥有的专注力等，都会淹没在质疑声里，也就不会有这些现象的科学研究了。或许在不远的未来，我们人人都可以通过某些方法获得这些超能力。